不管后来怎么样，最起码，小的时候跟姥姥一起住的这日子，都是我人生中最怀念的时光。看到这块菜地了吧？我以前最喜欢的就是跟姥姥一起去菜园摘菜。 然后趴在灶台上，看着他生火、洗菜、摘菜，最起码天还是像以前一样的。小时候，我们用长大来憧憬；长大后，我们用童年来慰藉。 是否人越长大，离快乐越远？我今天住这儿了，你走吧。不行，怎么能把你一个人留在这儿呢？你走吧。不走。这什么都没有。这是水。没吃的。村口有个小卖部，来的时候看见了。没带钱。你用手机。走吧你。 再晚赶不上车了，你还欠我一次只有我们俩的旅行呢，要不你还？到底想干什么呀？你今天要当离家出走的坏小孩，我得陪着你啊。我是不是很仗义啊？偶尔做坏孩子的感觉，是不是很？ 在外边跟同学聚会呢。嗯，您放心，你们也早点休息。晚安。这小幌撒的，非常凑合呀。还不是你说非要住在这儿，你去洗漱吧，我把被子铺一下。我为了谁啊？ 刷牙了，怪不得牙不好。又不是有你的吗？马云绿，你对他还感不感兴趣？咱们可以联系联系他。
你就当他是个皮相刚才那样棒了就完了。不，我刚刚那不是我。哦，那是飞机。嗯，哎，我是想说，结不结婚不重要，有没有爱人才重要。没有爱人也没那么重要。我不是一直有你的吗？有，我认识你之后性格比原来开朗多了，我觉得挺好的。谢谢你的改造。你要我有什么用啊？我又不是你的爱人，你得要个爱才重要。童年的缺口。 是可以通过时间和迟来的爱给弥补的，时间都过去这么久了，你都没有治愈，就是因为你缺爱。我爱你。你这不是友情，你是同情。 点酒的，原来清醒的躺着，这么尴尬。你睡着了吧？睡吧。我睡不着。 确定。妈妈。